要点面子嘛。今天我们家请客吃饭，我在厨房里忙着东西。你们看老王在忙什么？打扫卫生。哎呦哎呦哎！哦，很早就起来打扫卫生啊。你好辛苦哦。我一点都不辛苦。好勤快哦。我不勤快，但是我自觉。别人都说回丈母娘家很无聊，你无不无聊？我也很无聊。我就问你，我不无聊，我不无聊。我就问你哈，你无不无聊就知道了。那颗进去有好多颗进去？有200多颗。你数了的。你不无聊哎，一点都不无聊哎。不无聊哎。就是进去都数的称赞了哎。我的任务已经完成了。我来看他们做菜。今天有几个菜哦？虾。我没摸上面。这是你做的菜吗？没有啊，这是妈包的粽子。你是哪个做的？你煮的啊？我是你啥？你是我表哥，老表。表妹天生一对吗？你咋学那个？啊？你哪学那个？中国话。不要嚣张好不好？看，这是那个粽子。兄弟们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买给你看哈。这个东西就是不需要刀，是啷么把它切出来哈？这个东西，它里面是包的猪肉，但是你看猪肉冷了是不是有猪油？但是他们竟然吃冷的。你可以油炸，可以炸呀。我真佩服你这个老六了，我吃不下去，真的吃不下去。这个冷猪油天哪，哪个吃得下去嘛？但是他们能吃得下去。锅菜，弄手办呢？用手有法办呢？没法吗？哦。笨呢。我是聪明了的话噻，我在群里头嘛，东说西说的。动作快点好不好？我出来。一天硬是。干啥不行呢？吹牛第一名。那个是第一。那是第二，那是第三，那是第四。记得啊。那个是第一。做什么嘛？有没有说错？王大哥有没有说错？这个是第二。拿个瓢根给我。拿个瓢根给我。拿什么瓢根？瓢根挖那个。喊我。快点。喊我。老公。喊大声点。老公。你对你喊的声音没自信吗？快起来！刚才姨妈听到你吼我，还喊我打你。你觉得我信吗？我回来哈，我回来起码有8、9个亲戚喊我不要那么让你，你觉得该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？你表哥、你舅舅、你姨妈，这是我9姨。他们都喊我修理你，怎么办？你想修理不嘛？我那个心里像猫儿抓一样，想修理那个样子。但是呢？但是修理分分钟的事情嘛，但是还有但是吗？
那是在做啥子？做春卷。你会做吗？废话，我在那边不是经常做吗？哪个说的废话？你说的废话吗？你说的是废话。这个等于油仔。你真的太胖了，我的屏幕完全是不能容纳你了。我觉得你那个眼神好，看我，完全是那种含情脉脉的看我。Ăn ơi, lấy cái lồi ra ngoài đi. Lấy hẳn ra ngoài bếp một than đồ ăn đi. 端出去嘛，bàn ở ngoài nào? Bàn ở ngoài ban đấy, bàn trên ban. Thì con bảo ở trên bàn thì lại cứ không. Thì mẹ bảo xếp. 等会儿还有。好香啊！ Đây nữa. 就是虾和炒牛肉，好，端到楼上去，敬老爷。对，摆些，摆出来，把菜摆出来，要把菜摆出来，然后把那个盘拿下去。你们说会闹咋么样？无聊？ Cạn mỡ mày xào xả. 一点都不无聊，老王很有事做的。你在屋里还是忙些啊？对，好勤快哦。好，能干，非常能干。东西已经备齐，马上那里把香烧完了之后，可以拿下去吃饭了。 1, 2, 3, go! 2, 3, go! 2, 3, go! Ông cưa bạc ông không vô được. 我们开始吃啦， Đấy một cái đây con đã. 我们看看，Đây đây đây. 那个卤鸡脚脚就这样吃完饭对不对？是吧？卤鸡肉好吃哎，他们喜欢吃哎。就这样吃完，我们自己买的卤料过来卤嘎。对，是我卤的嘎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我卤？gì á? Bà đưa mua trên ngang rồi làm lúc này làm rồi. Giá 吃本来就那个了，外花弄的鸡脚脚。关键点，煎饺子要吧？他们要等一下吗？这这么多人，那么多人能不能？你等一下嘛，我给你剪嘛。哎呀，要点面子嘛。还要啥面子？你只多得了，还要面子？